各位弟兄姐妹平安。平安。很高兴今天能够来到永福教会来处理这一场的礼拜。我是永福教会千惠传道的神学院的同学。那我目前在卢凯中会永生教会牧会。我的教会是一个小型的原住民的都市教会。你们今天所有来参加的会友就已经超过圣诞节人数。我们平常的聚会人数大概20个左右这样子。那卢凯族它在台湾是一个少数的一个原住民族群，全部的人数大概12000多。所以可能你们平常没有什么机会遇到卢凯族的同胞这样子。那不要看我这样子就认为卢凯族都是长这样子，其实我是长得最不像卢凯族的卢凯族。我们卢凯族的特色是比较矮一点，然后比较黑一点这样子。那因为我有那个血统上面的混合，所以我长得比较不一样，所以人家说，我告诉人家说我是原住民，人家都说你是阿美族的，要不然就说你是泰雅族。从来没有人一开始认识我就猜对我是卢凯族。好，那今天很高兴能够站在这边来为大家来宣讲上帝的信息。那我今天所要分享的经文在约翰9章1到7节。我们先从这个耶稣和瞎眼人的一个互动来看。在讲经文之前，我先跟大家分享一个小故事。有一个北京的女孩子，她的生活非常的优渥，她在她的爸爸妈妈的工作都非常的好，所以他从小就在一个非常健全然后物质生活不缺乏的一个家庭环境中长大。那他北京大学毕业之后，他的父母就送他出国，然后他到了美国非常有名的大学去进修。那他选择教育作为他的一个专业的科目。那这个毕业的这个年轻的北京女孩呢，她完成她的学业，她没有按照大家的预期留在美国工作。我们知道美国是非常多移民人的一个天堂，很多的美国梦他们想要在美国完成。可是这个女孩子她就选择回到大陆，然后回到大陆之后，她不是在她的家乡北京附近找工作，她选择了一个出乎大家意料之外的一个地方去作为她的一个职业。她选择的是云南一个偏远山城的一个小学，他到那边去当小学的老师。那这所小学的学生呢，他是来自这个附近山里面的一个部落，从家里面到学校最远的他需要走上好几个小时。那这个路程不是平平坦坦的柏油路，是很多曲曲折折弯弯延延颠簸的小路。那这个从城市来的，他见过大世面，他出国去留过学，他过惯的都是便利文明所带给他的生活。可是这个女孩子她却非常甘之如饴的选择这个偏远的山城来当小学的老师。这边没有24小时的 7-11 让她肚子饿了就去买东西吃，她也没有服装店化妆品专柜来装扮她的青春。到了晚上，只有一盏昏黄的小灯光，没有霓虹灯来闪烁。他要买东西，他要请人家用寄的，或者是要到县城里面去买。那这个女孩子呢，她就在这样子的生活当中来开始她的一个教学的工作。那她的学生其实不多，那其中有一个学生，她最近常常旷课不来学校，然后更严重的是他连续一个礼拜都不出现在学校当中。他就透过电话透过同学请这个学生再来上课，可是这个学生就是不来，所以他决定要亲自去做家庭访问。他就问这个学生的地址在哪里，可是地址通常没有用，因为他的那个地方太偏远。他当地人就告诉他说，你可能要走2个小时的路才可以到这个学生的家里。他就开始骑机车去那个同学的家里，骑到一半的时候这个路没办法走，因为
路太小太颠簸了，机车没办法过，所以他就走路，人家说两个小时，他走了快要半天，到的时候已经天黑了。然后这个路他就在途中的时候就被草丛啊被树就刮伤他的身体这样子，然后终于到这个学生的家里，他就开始家庭访问，原来这个他的学生父亲过世得很早，然后家里面就靠妈妈做一些农事赚取生活费。那这个学生他有一个姐姐，前几年用非常好的成绩从小学毕业，师长都推荐他继续的去读书，可是这个姐姐不要，他说我要去县城里面工作来帮助我的家庭。可是一开始去非常认真的寄钱回来，可是最近这一年都没有什么消息，钱不再寄来，甚至连电话信件都没有。那这个妈妈就开始担心，她听别人说可能你的女儿被骗了，可能生命或者是安全有一些问题，这个妈妈就担心，然后加上身体上面的一个劳累，她就生病。所以这个她的学生这个小男生，他就为了要照顾他的妈妈，他就开始不去上学。他的妈妈劝他说，在我们这个穷乡僻壤里面，唯有读书才是出头的机会，所以你要继续的去读书。可是这个小男孩很坚持，他说我要留在家里照顾你。然后这个老师去了之后呢，他的妈妈就把这个原因告诉他。这个老师就开始把他的故事告诉这个小男生，说我本来是一个什么样家庭的人，我选择来到这里为的是什么，为的是要让你能够受教育，为的是要让你能够有明天的一个机会。所以他说我是从那么遥远的一个地方来这个小学，我要把我所有的知识来告诉你，我是不远千里的来爱你，你可不可以看在我的面子上，看在你妈妈的希望上面回来读书。这个小男生他后来决定回来读书。所以这个从千里之远来的老师，他带给这个孩子受教育的机会，让他们能够摆脱贫穷。同样的，我们的耶稣基督他也是来自比千里之外更远的一个地方，他本来是神，他却取了奴仆的一个样式，他选择道成肉身来到这个世上来爱我们，要叫我们脱离罪的捆绑，要让我们有永生的一个盼望。那就像这个经文一开始所讲的，这个耶稣他看见这个瞎子的时候，他还没有等这个瞎子开口来帮要求帮忙，他就主动的走到他的跟前。然后当这个耶稣说出他要对他的一个医治，知道瞎眼的人看不见，所以耶稣吐口水或灵要抹东西在他的脸上的时候，他根本不知道。可是当这个耶稣抹这个东西在他身上的时候，他却听到耶稣吩咐他说，你去希罗亚池子洗，他就马上去了。他有这么大的一个信心，他听到这样的信息就马上去了。一个从生下来就是瞎眼的一个孩子，他的父母亲一定会选择很多的医生或者很多的方法要来医治他，可是都没有用。可是在这个时候，这个瞎子他可能选择的另外一个方法就是，你是谁，根本不认识你，你干嘛叫我去洗一洗眼睛，我就要去洗。他可以选择不要听从耶稣基督的话，可是在这当中呢，他却仍然照着去做。他对耶稣有很大的一个信心。所以在这当中呢，我们生活日常生活里面也常常会像这个瞎子一样，我们会有很多生活上面的经验来组成我们的生活，塑造我们的思想逻辑还有习惯。所以当人家说一件事情的时候，我们按照我们自己的经验去判断，可是这个判断有时候不一定是正确的。那有些事情我们可以一听见马上就相信，因为我们第一次的经历就得到正向的一个刺激，我们就相信这样子做能够有一个好的一个方向。可是有些事情任凭别人说破嘴，你就是不会相信，其中一个就是信仰上面的问题。很多人告诉你这个世界上真的有神，可是很多人还是选择不相信，
可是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上当中，有很多事情是我们第一次经历我们就相信的，甚至我们没有经历过我们也相信，可是对于这个信仰的追求上面我们却非常的铁齿。就像我们生病，我最近感冒一直在咳嗽，可是在我们的日常生活当中呢，可以，你感冒了你就要去看医生吗？你去看的那个医生你认识吗？大部分的人是不认识的，有少部分的人是认识的，可能 他的家里面就是医生。所以当我们选择去医院看医生的时候，我们不认识那个医生，你去的时候你为什么相信这个医生可以让你得到医治？因为别人说的啊，因为医生就是要来帮助别人治病的啊。那我们很多时候要去餐厅吃饭，有多少人是去这个餐厅吃饭是你从小就吃习惯的？没有吗？我们常常会看到街上有一些新开的店，他装潢很不错，他的气氛看起来好像很好，或者是听别人说他的餐厅不错，我就去吃了。可是你从来没有吃过，你怎么知道它好吃？不晓得，因为别人说的。那就像我们搭飞机，我记得我第一次搭飞机的时候是我高中快要毕业的时候。我们现在都认为飞机会飞很平常，可是当第一架飞机造出来的时候，有没有人相信它会飞？应该没有吧，只有鸟会飞啊，所以怎么这个铁做的东西会飞起来？很多人都不相信。可是现在你跟人家讲说飞机就是要飞的，不然它要干嘛？可是像现在我们一讲，大家都知道飞机是做什么的，可是第一次的时候我们不知道。所以就是因为这些生活上面的累积，别人不断的告诉我们说，哎，这个东西你要去做啊，这个东西你要去吃，这个医生的技术非常的高超，你去看病一次保证你的病很快就好，这些都是人家告诉我们的经验。可是当我们把这个东西这个经验放在信仰上面的时候，我们却有很多很多的一个疑问，真的有神吗？我又没有看到，我没有听到，我又没有经历过这样。所以其实每一个为什么会选择成为基督徒，你一定是经历过了某一些事情，人家告诉你你选择相信，那也是因为这个单纯的相信让我们能够坐在这里，让我们能够知道我们是所拥有的一切都是这个创造宇宙万物的真神所赏赐给我们。所以在这个生命当中，我们要来辨别什么是对我们有意义的。我们的生活当中大概可以分成三个部分，一个部分就是乐趣，我们做这些事情是为了乐趣的。另外一部分是有意义的，这件事情我做了它对我是生命上面有意义的。另外一件事情就是使命。所以乐趣、意义跟使命，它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可以来涵盖我们生活所有的一个层面。我问大家一个问题，去年不是很流行那个讲世界末日吗？然后提到世界末日的时候，大家就问说你有什么事情要去做的，列出三个来。好，你们现在心目中先列出三个你世界末日要去做的事情。想到了吗？应该从去年就开始有人在想要做什么。好好，你检视一下你这三件事情是属于乐趣的举手，当中有乐趣的吗？好，你要做什么？我要去北极玩。北极玩，把所有的钱都花光，还有没有？好好的去享受，哦，这是属于乐趣的方面。那有些人做的事情是有意义的。什么叫有意义的？就是对我自己个人有某些程度的一个帮助。譬如说，我在列这个世界末日的时候的要项的时候，我有一项是说我要带我的妈妈回，不是回，是去大陆看我的爸爸的家乡，这样，因为我妈妈一直在讲，这样，因为我爸爸是外省人啊，哦，他一直在讲，所以我
这个世界末日的，我有其中一项都我要带我妈妈回去看一下这样子。那这个是对我的家庭，对我自己有意义的事情。你们的世界末日当的名单里面应该也有这样子的一个事件，类似的事件。那什么叫做使命呢？使命就是对我可能没有帮助，可是却可以帮助非常多的人。就像我前面刚刚讲的这个女孩子，她选择去偏远的地方当小学老师，她要帮助很多的穷人，这个是她认为的使命。所以她一开始她在年轻的时候就选择去做这样子的一个事情。所以如果当医生告诉你，或者是当别人告诉你，你只剩下一年的一个寿命的时候，你生活当中很多的排序你会开始改变。我昨天在那个亲戚的一个分享上，我有听懂，他们说信仰、家庭、工作，你要排怎么样排序？很多人都是工作放前面，然后健康放在最后面。可是当你有了一个最后期限的一个压迫的时候，你工作要放第一吗？我才不要了，我才不要工作嘞，那么累。每个礼拜都要穿这么正式，然后站在很多人面前来讲道，我要可不可以跟上帝请假去休息一下？这是我工作的衣服，我平常不会这样子穿，就是为了要分别我自己，知道这是服侍的一个时刻。所以，当生命当中被定了一个期限的时候，这个时间的压迫感，它会让我们生活上面的许多事情来改变。然后我们常常觉得世界末日对我们很遥远，我们的生命好像不会在明天就结束了。可是你知道你的生命什么时候结束吗？没有人知道吗？可是我们选择的生活是什么？乐趣。选择的生活是什么？享乐。我们把使命、把意义放在后面。所以在这当中可以让我们思考，什么东西是对我们有意义，什么东西是可以帮助我们更认识上帝，来帮助我们与上帝更为亲密的。然后接着我们要来看耶稣和门徒的一个对话。门徒他问的问题，这些问题很难回答。他说这个人瞎眼是因为他犯罪，或者是他的父母犯了罪。这个很像我们华人的一个报应的一个观念，你会这样子，一定是你前世或者是你的父母做了什么坏事情，让你今生和别人不一样。所以这是一个报应的一个观念。可是门徒他这样子的一个答案，他的答案不是一就是二，不是你犯罪就是你的父母犯罪。可是真的有这么简单吗？我们看耶稣的回答。耶稣他的答案是说，都不关这两个的事。为的是什么？为的是要在他身上显出神的作为来。所以耶稣的答案才是能够让我们真正改变我们生命的一个状态。虽然我们的身体残缺，虽然我们有某一项感官没有办法发挥正常的一个功用，但是我们可以透过其他的方式，透过别的一个方法，我们还是可以来荣耀神。因为缺少的已经失去，但是还有更多没有的，我们已经有的可以来补足。所以有时候人的眼光呢，他会放在不对的一个焦点上面，他们不断地问为什么，为什么我的老板不赏识我，为什么我的功课这么的差，为什么我的家庭破碎。可是在问这些为什么的时候，你可不可以改变这些问题的事实？你的家庭已经破碎了，可是这个人的关系可不可以修复？可以修补的。你的老板不赏识你，你一直问为什么为什么为什么，可是你可不可以从别的角度来做，有一些改变，让你的老板来欣赏你，或者是你就选择干脆换老板嘛，你不要一直抱怨说我的老板不喜欢我，我做得很痛苦。所以耶稣的答案就是要让我们有这样子的一个不同的一个方向，让我们不要局限在我们不能够改变的一个事情上面。所以我们不断的问问题，可是却都没有完美的一个答案能够来帮助我们。我们的答案在哪里？
所有的一切答案都在上帝里面。然后神也说，不要为了不能改变的事情来忧虑，你要把忧虑卸给他，然后依靠神，想办法在现有的一个条件当中发展出另外的一个结果。所以门徒他们只有看见问题，但是耶稣基督他不要我们只看见问题，他要我们在问题之后发现答案。你要能够回答，你要能够行动，这个答案才会是有意义的。你说这个瞎眼的人是因为他的父母犯了罪，对他有意义吗？没有意义，因为他的眼睛已经瞎了。你说是他自己犯的罪吗？对他的瞎眼也没有任何的帮助。所以耶稣基督他透过这样子的一个问答，他要我们去发现我们怎么样才能够成为问题的一个解答。怎么样才能够成为问题的一个解答，有非常重要的一个因素是你要连接在主的身上。从圣经里面，从上帝的圣灵的引导当中，你会发现答案。我们很多时候处于一个非常痛苦的一个状态当中，可是当我们仰望神来度过这样子的一个困难的时候，你都会发现其实这当时候的困难对现在的我来说好像没有什么，因为上帝帮助我们，上帝不会把过于我们能够承担的加在我们的身上。所以连接于主能够帮助我们。我去年有听到一个见证，他是这样子讲的，他是一个计程车司机，然后这个他就到处去接待客人。那有一天有一个牧师就上了这个计程车的车，然后这个牧师一去看，坐上车的时候就发现有一个事情 很特别，就是那个照后镜，我们很多人基督徒会选择挂十字架或者是什么东西这样。那外教不是基督徒信仰就会挂那个佛像啊什么，通常都那边都会有一个东西这样。然后这个牧师他上去的时候，他就看见这个计程车上面这个地方也有一个东西，可是是什么？是一片枯掉的树叶。他就觉得很奇怪，可是这个牧师因为他要去讲道嘛，所以他就安静他的心，准备在这个路程当中来预备自己的讲章。然后没想到这个司机先生非常的热情，他就跟他聊天说，哎，你要去哪里啊什么什么的，就开始跟他谈话。这个牧师心里想，好，我就稍微跟他聊一下，寒暄一下这样。然后这个司机呢，他就突然接了一个电话，他在这个对话的内容当中呢，他就听这个牧师就听到他有讲什么小组有讲什么分享，他就心里在想，哎，这个人的所讲的话语好像是基督徒的术语，基督徒才会用的这样。他就心里想说，搞不好他是基督徒。然后当他挂完这个电话的时候呢，这个司机还是继续跟他聊天。然后这个牧师就问他说，请问你是基督徒吗？好，这个司机就回答说，是，我是基督徒，所以我要跟你讲我的见证这样。然后这个牧师就想，我的路程不过20分钟而已，我要听你讲这个事情，搞不好会拖得很久，我就没有自己的时间做预备这样。所以他本来要推迟，可是这个司机大哥就非常的热情，说我一定要讲，你听我讲这样子，我要讲的就是这个叶子的故事这样子。他说他以前的生活是非常的忙碌，他不是计程车司机，他有自己的公司，有家庭，有小孩。可是他那时候不认识神，他就选择在外面工作打拼，所以他的家庭生活非常的糟糕，他的孩子非常的怕他，每次他回到家里的时候，他的孩子就躲到房间里面去，所以他的家庭生活其实气氛并不好。可是后来他的工作失败了，他就转换跑道。那一开始也因为工作的失败，他就跟他的太太争吵，可是后来太太在教会里面当中找到了生活的一个意义，这个太太信主，然后就不断的跟他的先生讲说，你来我们教会听看看牧师所讲的信息，你看圣经，看看上帝要对我们说的话是什么。然后后来这个弟兄就被影响了，他就开始到教会里面生活，所以他后来选择开计程车当他的一个工作。可是他不再把工作摆为第一，他说他有固定的时间来祷告，所以他有时候
到了这个时间的时候，他就会把车子停在路旁边，他就开始祷告。然后有一天，他就在这个祷告的当中呢，他把车窗摇下来，就祷告祷告祷告，突然有树上有一片叶子就掉下来，就掉到他坐的这个驾驶座上面。他就想说，为什么我在祷告的时候，这个叶子要掉在我的座位上面？他就一直想，是不是上帝要对我说话？他说，那我该祷告看看。他第一天祷告，上帝没有对他说话，没有给他任何的感动。他继续祷告，第二天还是没有回应。第三天，他就突然很高兴，他在祷告当中，他知道上帝要对他说什么。他说他在祷告当中感动的是什么？他说这个叶子本来是连接在一个大树的上面，这个大树供给他养分，然后让他能够从小嫩芽开始变成一只一片树叶，完整的树叶。然后在这当中呢，他接受了这个大树的养分灌溉之后，他的生命要结束，所以他从这个树上掉下来，就掉在了一个爱主的弟兄的一个车上。他突然领悟到说，上帝要对他说话的是什么？上帝要叫他连接在这个大树上面，这个大树就是我们的神。他说，唯有依靠上帝所供给给我们的养分的时候，你才能够生活得非常平安喜乐。所以他说，这是耶稣基督给我的一个启示。所以他从此就把这个树叶摆在他的这个照后镜下面，不断地来提醒自己要与上帝来亲近，要连接在主耶稣基督的一个身上。所以透过主耶稣基督，我们可以有很多的一个改变。当我们定睛用人的眼光去看的时候，我们很多时候是找不到答案，就像这个门徒一样，他们问了问题，但是没有答案。那我们不能改变的事情，如果是继续放在错误的焦点上面的话，错误的处境的话，我们想方设法问再多的问题都没有用。可是如果当我们超脱了问题的一个本身，我们实际去做出来成为问题的一个解答，才是最重要的。所以在这个经文当中，他说我们趁着年轻，他说耶稣趁着白日能为主做事工。他趁着白日在这个瞎眼的一个弟兄身上来行他医治的一个神迹。那我们每一个人也要趁着我们还有时间的时候来为主做事。那我们每一个人在我们的身上都会有主耶稣基督为我们所放置的使命在我们身上，所以我们每一个人都要去做工。重点是我们为神做工能不能显出上帝的一个荣耀来。当我们能够显出上帝的一个荣耀的时候，这个才是受主所喜悦，你才能够得到上帝的一个赞美，才能够得到上帝的一个纪念。所以在这当中呢，耶稣基督趁着白日为主做事工，代表我们要怎么样利用我们有限的一个时间。我们不要认为我们的明天还有非常的多，每一个日子都要把握时间来为主服事。每一个日子我们都要在这当中去思考，上帝要叫我们做什么，我们怎么样来连接在主耶稣基督的身上。所以当黑夜来临的时候，黑夜来临就代表时间已经要结束，上帝要再耶稣基督要再来了，这个时候你就没有时间来悔改。那在启示录当中也一样，上帝不断的透过一些灾祸，不断的透过一些灾难来提醒我们，就是要让我们能够悔改到他的一个面前来。所以我们要把握时间，我们要趁着我们还有能力，趁着我们还年轻，趁着我们还能够为教会为主做服事的时候，我们就要马上去做。那这也是神要我们为他做的一个使命。所以每一个基督徒，当我们有了这样子的一个了解的时候，我相信教会的复兴，我相信福音的传扬是指日可待的。所以在这当中，让我们一起来互相的勉励，互相的扶持。愿上帝祝福听他话语的人。我们低头来祷告。我们在天上的父神，我们感谢你。
感谢你，让我们有智慧能够明白主你在我们生命上面的一个意义，也让我们能够有信心像这个瞎眼的弟兄一样，听到主耶稣基督对我们说的话语，我们就马上去做。更重要的是要让我们能够有能力，趁着我们还能够为主服事的时候，来为主来传扬福音。主，恳求你的圣灵亲自来带领我们，让我们每一天都活在主的话语当中，让我们每一天都连接在主的一个身上。主，我们感谢你，我们这样祷告，奉耶稣基督圣灵求，阿门。